个娃子拉屎啊？没有没有没有，但这娃小静。娃子，嗯，二蛋呢？二蛋，我看到去那边了。那里面干嘛呀？不知道哦，你过去看一下。二蛋。小声一点，哎呦我的妈！没有没有没有，在这里玩手机。他妈的，常在这里玩手。人拉屎嘛，真的是。玩个手机，你要藏这么隐蔽吗？怪不得找你半年找不着，叫也叫不应。刚刚一个粉丝给我发信息过来。拿手机看，男的还是女的？没电了，现在。来。没电了。你看，手机都没关机了，没电了现在。开机，不相信没电。没电，你开。妈的，敢在这里藏着玩手机。我以为你去干嘛了，叫也叫不应。没有。开到机了。没电了。你那么凶干嘛？还拿个棍子过来找我。妈的，我看你在干嘛，叫也叫不应，人也找不着。没有。开机，自动开机。找到没有？找到了。他在玩手机，藏在一个这么隐蔽的地方，看都看不见。在那看美女、啊，他在玩手机。他说手机没有，逼得这么巧。刚一个好兄弟发信息过来，然后不方便我就藏起来。是好兄弟吗？好兄弟还不方便。对呀、啊，好兄弟还藏起来。没有呀，跟我兄弟聊天也不方便。刚才我就看你鬼鬼祟祟，鬼跑跑跑跑，妈呀，我干嘛呀？跑这么直跑跑跑，跑的这，跑的这么着急。没电了，叫不应。没电了，不要查了。真是没电了。再说的。你再查的话，我就把手机砸了。砸砸砸！哎呦我的妈！还吵吵吵高兴吗？这里是朋友咋地嘛？你要查什么啊？你还真敢砸呀？要那干嘛？是不要钱？那老子查，每天都查我手机，啥意思嘛？不相信我还跟我在一起干嘛？真的是。我要退货。我又不是什么货，还退货？回家回广东，你捡不捡起来？捡不捡？不捡。你说捡一捡呐？一啊，捡不捡？一点面子没有，还捡一捡？好好说话好不好？捡不捡？好好说话。捡不捡？不捡。一不捡，怎么了？二啊，还没数到三。啊，捡捡了。给你啊，老婆好。不要生气啊，不要去广州啊。你等一下，回家给我老实交代，干嘛去了？跑这么隐蔽的地方？没有。我说我跟你没完。真的只是跟我朋友打个电话，然后说有点不方便的事情跟他聊一下。不方便，你跑到那里，你可以站起来在那里这样聊啊，还要躲在那个不是那里有那个树比较凉快一点，我就躲在下面。哎，有太阳吗？有，你看我都穿短袖。啥子？天气很。树下好乘凉。说老实话，不是嫂子，你来揍一下子。哎呀，真的是吵架、啊。不是我，我说接个电话老是找我。我没跟他吵啊，我跟他。他每天晚上都吵我手机，一天到晚吵。我跟他讲道理。查手机啊？我没查他手机，他刚才鬼鬼祟祟就跑了。太严了，老是查手机，一天互相信任，一天到晚查我手机。对，互相包容。我不是你吗？啊。我不是你吗？你相信我，你干嘛每天晚上找我手机？你再说一句，我信不信你？说。信不信任？你会不会查他的？我不会，他的手机我拿不到。你不会吗？啊！你要我密码，我不给你，你敢说你不会吗？两个人，你不会。两个人，这个东西先放下一下。走开！我拿在手上，明显。那你别搞个叉子。两个人互相信任，在一起了就要互相信任。不要生气了啊！我没有什么，晚上手机给你，以后不拿手机了。滚蛋！我飞广东。刺激！又要去广东。这个事情，走，我走了。哎呀，没事没事，不要走，没事。你广东干嘛？这样子不好，以后我们就要争取发展。
是不是？你不把原因说出来，我不放过你。晚上给你看，那个手机有电了就给你看，不知道塞饭了没有？看，哇，这个手机可能开机开不了。塞饭你也完蛋了。你这个现在开机开不了了，没用了。你这个手机还是耐摔型的，你看。你帮我塞一下，这手机晚上查到都会死人的。我不敢塞了，塞了我要我赔我。查到什么不好的事情，那就完蛋了。等一下要我塞，我赔不起呀、啊。不用赔，你帮我塞一下。我不敢塞。你看那表情，人都被吓死掉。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回去了啊。嗯。不要再拍了啊！谁跟你赔钱？走，走开！谁跟你赔钱？回去了，不要生气了。哎呀。这样多好，是不是？走开，是不是？干嘛呀？又干嘛？干嘛？走开！没有什么，真的，当然是真的。我一个朋友打电话过来，说找他找我借钱，然后我怕你知道你会生气，所以我就不管让你知道知道。又借钱，真的是你很有钱吗？又借钱。朋友嘛，打电话过来。那你借了吗？没有，哪里有钱借？那钱大部分都给你保管了，是不是？真的还是假的？真的。你每天就给我20块钱，是不是？我哪里来的钱借给他？不要扯话题，我说是真的借钱，还是女的跟你聊天，还是女的给你打电话？没有女的，哪里敢找女的？发誓。发誓。如果找到是女孩子发信息过来，我就更加爱你。他妈！我只爱你一个人嘛，不是更加爱你吗？是不是？啊，可以了啊，不要生气了啊，是不是？嗯，不要生气了啊，就这样好不好？我们回去好不好？天都黑了，你看，是不是？你看那后面还有好多人呢，我嫂子他们都在后面看着我们两个人吵架是吧？都不好意思了是吧？嗯，除非你哄好，把我哄好。哎，怎么哄好了？不，现在不是在哄你吗？没哄好，我心情不好。不要了，本来这几天身体就不好，是不是？还生气，不要生气了，好不好？嗯。你带我去街上买东西去。你要吃什么？你别管。反正20块钱的消费随便你。20块钱吃不了。那你每天就给我20块钱，我还能留到钱呢、啊。你20块钱还没用，还没花今天啊？没有花就没用，一分钱都没用。你不用买烟了、啊。没有，因为现在戒烟了开始。是不是开始戒烟啊？嗯，你说开始戒烟，那就明天20块钱都不给了。我告诉你啊，这么残忍，那怎么喝水吧？喝水我买给你。那有时候你没在身边，怎么买水啊？没在身边，我天天在你身边呢、啊。这棍子，老是拿个棍子干嘛？你管我拿棍子？啊，你说戒烟的戒不戒？戒戒戒。戒还是戒？嫂子，嫂子，他说明天戒烟，明天20块钱你都没不要带在身上了。带2块钱，2块钱矿泉水。你说嫂子，你说一下，他每天这么对我这么狠，每天就给我20块钱消费。他要戒烟啊！啊，你们听着啊！你哥说要戒烟，都戒不了，他还能戒得了。二大说戒烟了。尽量，尽量，尽量少抽一点。减量差不多，知道吗？对，戒一下子叫戒很难的。他每天给我20块钱，你叫我怎么用？慢慢的，慢慢的。20块钱买烟还不够啊？没有，这个20块钱是好事，你能管家比较好。是啊，20块钱买烟还不够啊？你还想干嘛？还想借钱给人家呀？啊？是不是？你身上有100都要借100，是不是？借钱给人家要看自己有没有，是不是？嗯，是，对不对？这棍子要放下来，不要老是拿棍子。你说是不是？拿的像铁力管一样的。那我们回去了啊。不要再吵了啊！大老远嗯，晚上就不要查手机了啊！嗯，就这样说。还说查手机？我查手机了吧？手机都坏了还查个毛线啊！真的是搞笑。嗯，现在不用查了，好不好？不要生气了，好不好？以后都听你的，好不好？以后接电话呀，有朋友打电话都让你知道是谁打过来电话，是不是？啊，不是女孩子，是我一个男朋友，一个男孩子打电话是我一个好兄弟，那以后都听你的，好不好？行，这次就先原谅你，下次再偷偷摸摸接电话，你就死定了。嗯，好，不管了啊。嗯，记住啊，记住我说的话，嗯、告诉你啊、嗯。好，那我们回去吧，好不好？走吧。那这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好不好？拜拜。
Thank you.